咱们讲一个案例吧。这个案例呢，就是有一个从中国来的华人朋友，就是他也给我打过电话，他在那个 Marin Drive 呢，就买了一个房子，也是几百万吧，两三百万买了一个房子。当时呢，其实买了这个房子以后，他也是出于一个良好的愿望，就是想在这个院子里面做一个地热交换系统，就是你肯定要就把一个什么设施打到地下，然后呢，有了这个地热系统呢，就给这个屋里供暖啊什么的，这是一个非常良好的愿望，也可以省些钱呐、也环保啊什么的。但呢，他呢就找了一个承包商，然后这个承包商呢又找了一个施工的一个公司，这公司是意大利人。好，他们在施工的过程中呢，就打穿了这个地下水的承压层。这个地下水呢，就从这个屋子里就从那个他们挖的这个坑里面源源不断的喷出来。市政府专门就是铺了一个1.5公里的水道，把这个水源源不断的排到一个地下排水的系统，周围的邻居都要疏散，而且还有十几户呢，随时等市政府的通知，因为有可能这个地下水打穿了以后，因为压力太大，不断的往外喷的话呢，就有可能造成地陷，就是周围十几户都有危险，就别说他们的房价也受到损失了。就这个当事人呢，这个刘先生呢，当时也给我打过电话，他也想请我们律所来帮他处理这些事情。他说周凡，你看一下，就是我这个事情就都在媒体上，就是铺天盖地的。他呢还算是就是配合，就当时的市政府呢，就是给他发了一个强制令，要他尽快的就说是聘请专业的公司来解决这个问题，马上把水得堵住。他还算配合，请了一个就是说相当专业的一个公司，这个公司呢具备勘探资历的，就对这个地下水的这个压层啊，就进行勘探，到底水有多少啊，压力多大呀，他们设计了各种方案。由于这个地下水呢就在20米以下呢，所以就你要把它封住没那么简单。他们当时设计的方案是要在好几个地方再打孔，就是让这个水呢从不同的地方就是释放一下这个水的这个压力，然后才能把它封住。你就像当年那个就科威特这么伊拉克把走的时候把科威特的油钱都点燃，后来他确实是打败了以后呢，就是你好多公司去各个世界各国的公司去把那个点燃，就要把那个火给灭掉，把底下关，它不像你想象那么简单，就把那给关一下，你的龙头关一下就关上，花了好大的力气，就是你要怎么降温啊，要怎么接近啊，怎么做啊，就真的不是那么容易，也是花费相当高昂的。然后呢，就是据当时新闻的媒体的报道，就是每天的这个喷出来的这个水量是80万到200万升，然后整个这个水道控制住呢，就是应该差不多就花了将近一年的时间才控制住。那么后来的新闻的报道呢，说呢，就是到底释放了多少的这个水量呢？说的是2.5亿升，这2.5亿升都是地下水呢，这地下水就是好水呢。然后呢，就给大家就是新闻报道上给大家就说那么一个概念吧，就2.5亿升呢，就够加拿大全国的男女老少每个人一瓶一升，你每一个人就一升的这个矿泉水，就是地下水，每个人可以发7瓶。然后市政府最后呢，就是整个把这个工程结束，就把这个地下水给堵住的账单呢是将近1000万，这远远超出了这个业主能够承受的这个赔偿的能力，而且呢他还有可能就是也能被邻居起诉啊，就是以后的就各给他们的房产带来的损失都有可能。好，那么现在呢，就是我们从这件事里面呢学到什么呢？我们这位刘先生呢，如果在这件事情的当初如果对法律有一定的了解的话，他这件事情就完全可以避免，或者说即便是出了事儿，他的损失也会降到最低。根据当时新闻的报道，他给这个承包商就是约定这个承包商帮他建这个房子的时候，连合同都没有签，就是按照英文媒体的说法，就是一个 handshake， 就握了个手，就是你帮我盖这个房子，就是都没有合同。然后这个建商呢，
他找到了一个意大利的这个公司呢，这个意大利的公司就是帮他转这个地暖系统，既没有牌照，也没有资历，也没有保险。这就是问题的关键。如果刘先生当时有律师给他建议的话，他应该找一个有资历的，就是钻探的这个公司。这个有资历的公司，做这个地暖系统的公司，他们如果有资历的话，他们就有保险，他们就有勘探的技术层面上的这个能力。如果是一家有资历的公司，又跟刘先生的承包商签好了合同，就是我要帮你做什么，我有什么资历，我的保险的额度有多少，他即便是打穿了，他的保险可以进来赔，而不是刘先生个人来承担。所以呢，从最开始的时候，刘先生可能是为了省钱省事儿，这些事情都一省了以后，他的风险是无限高的。你看，就是说这里我们就看得到东西文明的这个区别。你像我们老外就特别，就是西人，他们是知道这个法律呢，就是这些条文呢是有多重要，有资历有多重要，保险有多重要。他们凡事说你要我得问一下律师。好，你看，其中我原来有个朋友，就是也是这么说的啊，就是他有句话说的非常好的，他说西方人做事情呢，它是一个局部的低效率，但是呢，它能够是个整体的高效率。这啥意思呢？就你看他们做一件事情，他们可能很慢，他们签合同啊，找律师啊，就是这准备的很细很慢，好像是效率很低，但是他们把这件事情就是做完善以后，所有的合同都签好以后，资历像尽职调查都做好了以后，这公司的资历，他的保险什么东西都查好了以后，他以后的事情就很顺了。有什么事情一旦出了事，保险公司直接介入，对方律师直接介入，出了什么事情来，什么一切就都按照条文来办事，他们的风险就把风险呢就降到了最低。